嘿，你这人是不是有病啊？天天去物业投诉我，你吃饱撑的？你不是又聋又瞎吗？跟你说了好几天，你们家厨房漏水，搞得我们家现在天天用盆接水。怎么？你对我这么好啊？怕我家交不起水费啊？我家的事用你操心啊，我就不修，关你什么事啊？你以为我愿意管你啊？你又不是我养的。但是你们家现在已经严重影响到我们家了，我们家厨房上面的吊顶已经泡坏了，你还不修吗？哎，我就不修，我不差钱，我就喜欢那么泡着，你能把我怎么地？我家的事我说了算，我气死你！跟我玩不要脸是吧？行，你别后悔。我不后悔，你来呀！你有什么招数你尽管来。可以啊，我明天就把卫生间的下水管给堵上，那你们家的下水全从马桶跟地洞里面排出来，我让你粪满金山，让你满屋满地尽带黄金甲。你敢？有能耐你试试啊！我们家的事儿我做主，这话不是你说的吗？我有什么不敢的？明天我就在下水管上打个洞，再放个气球进去，气打满，1块钱的成本，齐活了。你看这方法怎么样？你是不是人呐？啊，你怎么这么缺德呢？好坏都是相互的，你敬我一尺，我还你一丈。你既然选择了做初一，那我就做15了。都是邻居，我本想以和为贵，奈何你得寸进尺。既然你想玩，那我就陪你玩，我玩死你啊！你什么你啊？别逼逼了，我告诉你，今天晚上我们家要是还漏水的话，你就等着在家里看满地黄金吧。现在滚蛋！正道的光。